人家扯菌子，我掏菌子，啊，进去好深啊！里面都塞满的。像宝塔的在多呢，听到声音没？脆响声啊，乖不乖？哇塞！哦，乖不乖？好累哦！这么大一捧，入完没？大家好，我是公宝啊。今天我们把前两天看那个油卷扯下去啊。牛这么爱吃这两天睡不着觉，怕别人扯走啊。我爸呢就去另一个方向了啊，扯重庆去了啊。那重庆话人，现在我想都不想啊，那回去几年。前两天看到油菌，要是没被人扯走的话，这么一篮子小问题。搞什么？兄弟们，看草。哦，这个谷子边是好久，都麻起子。哦，你看个籽籽儿，还一颗颗人都满的哈。野荔枝，我狗子下来了。你好生啦，这是爱看啊，这棵树不小嘞。分叉，专门分叉树。哟喂，哎，你好生啦，你不是讲这个树硬长嘛？狗子爱跟籽籽儿，它吃不开。马上就可以摘到了。我都摘到的啊！这结嘛没？所以讲上班跟他们摘的时候不是米友，是米熟。补充能量。哦，谢谢没点嘛点。点吃是。这些吃嘛，这么多。你们看结嘛没了？哦，好乖哦。这种好乖哦，刚好熟透，里面的果肉就是这样黄色的，看，很好吃，现在吃特别甜。大家多摘点转很高档，肯定甜的，这甜度是真的高啊！山里人幸福不？哎，什么都有啊！这搞得这么多的，都有上班摘那么多的，就一根籽籽儿啊，好贱啊！还是搞我们东西去。哥们儿，你拔太快了，我拔不起来嘞。好多鱼卷啊！哎，土豆长鱼卷什么样？我们一般就吃这油卷啊，又是野生茶树菇啊，一般吃到树上的。地上的老一辈说不敢吃，那我也不敢吃。这确实和树上长的有点不一样，不一样，颜色太黄了。好，这就可以对了啊，这样炸后头点勾的。叫茶树豆啊，看叫茶树菇，看到吗？就树上的可以吃，长地上的就不能。好嫩，好漂亮，看得多。哇，乖不乖？嘿嘿，甜甜的。哎，这旁边土豆长了就不要，就在那旁边长的我都不要。大家看看这头乖不乖？我感觉这是山里最漂亮的菌子，你看美不美？我就问你们美不美？哇，刚刚好。恰到好处，简直是甜甜的。长那个树墩儿搁这里看，漂不漂亮？我看来刚刚好。哎，甜甜了。这还不是我们上次看到那个，我觉得上次那个估计有点大了啊。这都是我们在路边碰到的啊，这一路都有。这种橙褐色就有点偏老了啊，越黄越嫩啊。这种会吃，有点老的。会。这里又开始长了啊，在茶树墩墩上面啊，你看，妈的！哇，大家看着啊，这看起来是真的好美啊！这是我见过世界上最美的菌子啊！大家看，长妈的啊！这里面是一个很大的空间，你看里面都塞满了，长密密麻麻的啊！这么多大小人刚刚好，嫩嫩的又香啊，甜甜的旺旺的，乖呀，实在乖啊，赏心悦目，不仅好吃又好看啊！你看这豆豆好嫩，甜甜的啊！这么闻实在太香了，真的有点带点炸油的味道，嘿嘿。为什么还炸树菇啊？这个好像是有种子的嘛？有，种子跟这个长得有点不一样。不一样，啊，没有这个好吃的。种子的好摘好硬，这就比较好吃，脆脆的。人家扯菌子，我掏菌子，进去好深啊！里面都塞满的。像宝塔的在多呢，听到声音没？脆响声啊，乖不乖？哇塞！乖不乖？
哦，累哦。哦，这么大一坨，入完没？这满篓子的。这里面还有好多，你看，这里面。我要搬它。你兜点从我扯断了，就是兜点这口气。哦，它长哪里都去的。你也配不到。简直是完美，还长得完美。看这个时候扯的也刚刚好，完美。又是一大包，卷油掺厚点。感觉被掏空了。哎，这儿有几个？哦，你真的是一点都不干你哦。满篓子的啊，如法海天的啊！再我们继续走，你们好重的哦。那肯定嘞，满满一篓子。看路上有不有啊？专业布兜兜啊，这个大一坨，家伙，这个也怪远的，就是有点晒干的啊。这是什么兜兜？炸薯嘛。炸薯菇不就长炸薯兜兜嘞？哦，兜兜从沟头的。哦，也好嫩哈。好，这儿没有了啊，这一片炸龙光源就扯得没多啊，也可以了，收获颇丰啊。如何没？一卷啊，这么多不如话，一卷多少钱？这讲吃贵点咯。这么贵？这嫩不嫩？好小个。就是要小个哎。小个在嫩，看不来。那对，过儿一点。哎，捡把本啊，这里好吃难搞啊。洗起来有点扎实。插完卡子都要大半枚。好苦哦。等你洗整嘛，天也黑了。再弄一点。用鲜肉炒，我们腊肉炒啊。腊子、油尖儿、大蒜、西瓜，好香啊！凡是朋友们看到你这份的。试油卷儿，试一下今年第一餐野茶素菇。闻到香味没？好香。好脆啊！又脆又嫩又咸。人间美味啊！好好吃。我比卷卷好吃些。吃一下新鲜，确实比重庆要有味一些感觉。你慢慢吃啊，我们煮腊肉啊更加好吃。我这个也好吃。再说到我们腊肉炒炸薯菇，也是炸薯菇。特别好吃。嘿，天的呀！太香了。吃的哈，这么好吃的蘑菇。哎呀，更不要。你撒卷是不是？它好吃多了嘞。那你刚才他在等程度上比卷卷好吃些啊，第一餐确实好吃啊。好吧，我们这是不是啊？拜拜。你们见过这么大笕板里面啊，挑战远古党人、原湘西人。这就是正常大小的啊，你看得懂。哈哈，我的天！这两种都是野板栗。都简直是讲的这儿哈，这东西搁点总去走到。这儿天啊，大家都到山里去了，把你这我也凑下热了天。武当边的出外地人入院的，好多人。走，我吃点中饭啊。我拿这个行的。有几个人？不好说。1、2、3，要不要来？我们现在出发，大部队。一个比一个行都带得多。今年板栗是特别少的，然后这几天天天有人在我们村捡板栗，所以说我们现在只能去深山里面找那种以前老人家种的那种板栗树，那种地方就没人去。然后两岗主要是今年板栗不够分，要接点给我妈分点。卷是往上拔的坡，也不是啥。这个路很不好走，现在越往上越不好走，一直在爬坡。爬完这个坡也没有力气捡板栗了，现在越往上走坡越陡啊。这里有朵板栗树，但是好像干死嘞。
这里有一棵板栗树，这就是以前他们种的，然后就荒在这儿了，但是还没挖。哟，你捡几颗？可怜呗，好小哦。我看到一朵，细慢慢的我看到这种，这种大家伙，这不是的是壳块儿。野板栗就是锥形的。哎，可越口的壳。哎，捡你这娃的。哎，我又捡的壳。这个就是野板栗的那个球，你看。这3颗要过来。看，要不然捡好多？哦吼。9波来。我看。哦，我1颗都没捡的，这3颗还是娘给我过的。我的个天呐耶！你们搞不了其实的。看呀，哦哟，这个捡板栗好大颗，来，我给我的比下。啊，我的也大颗。看。这2种都是野板栗。哦，对，我就捡了，我2颗没有了。我终于开张的，9波踩了一脚还。9波，你还踩了一脚。哦，我捡你的10颗，看。我捡15颗。我你的10颗捡几个渣子？我就让你上10颗看。又换了个地方。哎，捡到1颗，这板栗子好乖哦，幼幼的。像这种就是被老鼠吃了，你看，把里面的肉吃掉了。看到一个球。哦，这个籽子可以吗？这么大颗。毛板栗，看一下。我刚刚捡的是油板栗，这种就是油的。这一块好多板栗树，就是没有板栗。看一下这棵，这个也是油板栗啊。2颗，3颗，4颗，5颗，6颗，7颗。搞了这么久，篮子底都还没垫满。这都是野板栗哦。看，这都是野板栗球，跟假板栗还是有点不一样的啊。捡到1颗，野板栗就是锥形的。今年假板栗都没有了，野板栗还能长这么大颗。野板栗的话，它一个球它就只有1个籽，不像假板栗，一个球可以2个或3个籽。捡野板栗比捡假板栗有味多了，这个捡起来。来嘞，来，烧水了的。看这个捡栗子，这么大，捡好多？没有好多。哦，后头捡点种子这么大。你看你身上的2敲子了。我穿弄回来，我从这儿。这么大捡的这儿，你没见过嘞。再捡这儿，甜甜的，看到没爱了啊都。哦，好，这个捡这儿，看到位了。这个好小哦，刚我捡几个好大。这个捡这儿真的算很大的，好不好？大不大？再捡点大大。你看我的板栗子。这别几头剪子，这黑天的，比捡板栗子不弱耶。你们见过这么大捡板栗没啊？挑战远古党人，原湘西人。咋子吃？哦，好大条！大可能对捡板栗没什么概念，给他别字啊。这就是正常大小的啊，你看得懂。哈哈，我的天！这2种都是野板栗。都捡的这儿这东西给点总客走的。我打么多啊？我花多钱啊？哦哟，要不然你这个泡泡机嘛？怎么捡的？捡板栗又开始挖了呀，这个只是最早的啊，基本上其他的还要半个月左右，10天左右吧。粉丝朋友要捡着了，一天捡泡泡乱捡，我们就在开始捡啊。过2天我们和庄稼后，我们就开始行动捡栗子了，一天捡泡泡啊。大红手，也有啥小好捡哦。大家看到那个捡板面在一堆，都速度捡爬杆的，你看这边啊，更加捡，指着点压爬的看这个哈，它就是要这么速度的。但是它现在变成这的，大家看看这颗小的，都捡麻的哈，都捡爬杆的哈。现在油炸真的如何？像这种就已经挖开了，大家看一下，就用里面那个籽啊，榨油。它这个榨的这个球的话，回去还要晒。
要晒成这个样子。晒娃嘛，200去，多拿点嘛，咋是抓2下？抓嘛，你没壳拿嘛，你拍后边再抓。哦啊，阿德你到屋里自家搅开啊，小锅起来的啊。什么？拿料盆再剪，就是那当啷我的蛋。哦，这颗也是野板栗，不过还没挖哎。哎，现在下的是落得有点儿看了，还正常大小的野板栗啊。哦，这土点落就指这儿来，这么老鼠是板折的。人家也要被冬凉的。还有松树也板它啊。基本上就是这种空壳了，里面的板栗没了。哦，这有个鸟窝哎。哦，发霉圈窝嘛，这你怎么知道？这就这样的嘛，发霉窝哈，它里面窝几个蛋，一般3个蛋，绿绿的，一般是蓝色的啊。开始长蘑菇了啊，野生病菇啊。像那个臭女还差一点这个窝。好，我们转开了啊，现在今天板栗真的不如跑了，那接着开始挖了啊！哦，这野板栗是我这辈子见过最大的野板栗啊，哎呀，太大条了啊！我跟你说，我来这边这么多年，真的很少见到这么大个野板栗，这是野生的。哦，野板栗开始挖了啊，又要可以进山了啊！我们现在就回去了，娘他们又去捡那个叉子去了，我们就不去了啊。我们今天差不多捡了3斤。先到如法，我们这就是什么啊？拜拜。拜拜。好，还有枯草林啊，这边没枯草，就出了天的。哦，你看着，这儿发财的啊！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小米。你看啊，这边有这么多哈，好多哈，前面个鬼！大家好，我是东宝啊。这段时间赶了很久了啊，就是河里面水比较小了啊，我们来搓虾米啊，都快跨线了，在园林县交界处了，差不多啊。都说今年桂花不开花，你看开了没？哦，这地好得，这很正宗体检啊。你看这多大？没有4、500斤。哦哟，打开有个4、500斤的。估一下。多大？大家看一下啊，石头表面上全是的小虾。那在超市你画的？下次自己他们我就捡现制的嘞。哦，看动作啊！啊，看一下，正宗的西虾啊，如花不一下搞这么多。捡野的子嘞，这儿流了多这儿你看。我没坏啊。你发现好大包啊，那么大啷啷的看。绵绵的。看看里面的果肉。会，你看没？就跟梨子差不多。这么多啊？这水到哪里流来的？啥嘞？对，绵绵的。现在应该很甜了。有个煮过的绵绵的。这个。这里头绝对多，想都不要想。看本里面有好多。炒一头呀，炒啊不炒头。你把它扒到手里头啊，好，有起来。看一下。好，看到这么大只哈。哦。多不？他们这个小溪好搞笑啊，全是石头啊。我们那边至少还有点沙子。就比较落到你。动作快，姿势帅。好了嘞。哇，这么家伙说话，多水儿炒了那个，这点好肉好湿哦。透。炒一半，水蝎子哈。能吃吗？可以的，可以吃。算了个哈，你看后头和蝎子一样，你看。肉好慢，这不要看就这么点儿个了，这人都是几百个了。一下又叠这么多的，可以。人家看到你这只身上都怕。哦，再不最多，多，这么大多哈。我这儿我就撸一下哈，才吃的。感觉他们搞好多。哦哟，去不远。哦，也搞。哪里有啊？连你戳到没？你们打给你几个看。连你这个塞牙缝都不够。哦，这会大多。对。看录到没？速要快嘛你。大爷还抖。给你对中几个。抖2下没有的。看嘛，人家闲的，有啊。这刚那2下。
热到搞的。啊，回面还有个不搞看，伢不我看是搞几斤哦。哦，那边搞的是，搞的是没漏了。我是个面粉货。底下有个人在后面撸米的，一份撸一两个。这边的石头有点奇怪，都好多这种洞。这是典型的水溶地貌啊！这离这儿不远有一个穿洞啊，从一座山穿过去的。这是就是水溶出来的溶洞啊。看这个石头，好那个洞啊！哦，哦，这搞这么大吧？啊，这不错，可以。手臂红啊，像我手臂一样的，走远的。你不怕你们有红子啊？对的。看这个都不管，耶，一片一片的看啊，在这儿近观看啊。它就像一本厚厚的书一样的啊，一片一片，你看，一层一层一层的。这个网网啊，给这个豆豆儿是装饰凳子吧？看到，这水冲起来个豆豆儿，搞到就得搞到，都快到网里来。这个都乱闹，我把闹进来的。一搞这么结果呢？这是旋水走，旋，哎旋到网里来啊！这个你要带？我就跟他，我的皮好香，真的我的皮好香。一个啊，验证机器的时候到了。好，可以。这个东西我撸不着，2天我还不信，搞事。会铺草人工啊，这个没铺草，是全天的。哦，让你看着。啊，搞的手面，好抖抖哈。大家看一下这个，那个黑点点全部都是，特别是那一坨，到我崭露身手的时候了。吓得比鸡。两个狗又出天了。看还有好多。20个有，撸成小棒棒，小棒棒。丝袜。哦，长什么样子的？小丝袜。还是儿啊？放了吧。2级保护动物啊，碰别它啊，别摸它。哦，差不多了啊，我们现在往回走。这边那个地质地貌和我们那边不大一样啊，全是艾特，捞不到泥巴和沙子的。哦，马蹄子。你底下冲啊，你底下冲啊，你那么冲。够厉害。你要走到下头。哦，搞得好大坨嘞。你要走到水那个啊。你底下是往上撸才是。这么多可以。好，这儿发财的啊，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虾米。你看啊，这边有这么多哈，好多哈，前面个鬼。手工掠水啊，你们看着多不多？看今天收获。发财的啊，这辈子没见过这么多虾子，真的。其实我们发现啊，天越晚越多啊，现在更多了啊，5、6点了啊，但是我们回去1个多小时就不搞了啊。那个喝出来大瓶子，搞了半瓶子，发财在底下盖上去，随便几百块钱抢不到手，我应该。这个小子搞天黑的啊。没水。不要急啊。这个溪虾就这么大啊，你大家看一下啊，都是很均匀的，它只有这么大。有些都已经捂熟的，还是那么点。变颜色就啊，这么一筛子，是你最喜欢的菜。背杆子哦，这个铁渣子皮。妈呀，多不多？看这个头你看，头多大吧？梗子儿。这是你娘最喜欢的菜。跟这个背杆，到底弄的背杆的是球。没关系嘛，现在背杆子嘛，好好了。这儿头毛儿亏了，2草，他出来好记性。什么那个？吃草。
咱炒的虾米都是香软的，它锅是香甜。好多年没吃过这个了啊！西虾，大是狗烧子、狗粮烧子沾进去。1小时1小时。谁在香？等一下，多吃点饭。这好吃，这拌饭也好吃，拌饭要多。蛮不爽。好香。这几步都够味了。做了这么多年，但是正儿八经第一餐搞来叫。现在好少错到，我们这边鱼多，还有虾子就少啊。他们那边鱼少，虾子就多啊。这菜贼香啊！我们这里是的啊，拜拜。来，我这家子不得空。这里本是一根菜儿一斗白菜的。这儿一种搞的，现在都要嚼着下去。实在是么呢？没试到位。大家好，我是东宝啊。我们湘西终于下一场大雨了啊！那可能现在每个人的心里啊，就是快涨长线，快涨长线啊！周末啊，湘西的朋友啊，可以往山里冲了啊！我估计这周末山里的人比从这儿还多啊！本来好想搞一场这个野黄豆吃的啊，但是上次牛又取了一个镜头，大家说是2级保护植物啊，不敢搞的啊！我就是一直留着这个时候想吃它啊！你看，这都有籽籽了，这个时候煮过入口已经很甜，你看，好小，就是很小啊，这种就是嫩的，你看，和那个我们种的家黄豆是不是很像？嘿，好小！我们这里这个东西贼多啊，怎么分成2级保护植物了呢？我还专门查一下，一看，我的天，是真的2级保护植物，它的学名叫野大豆啊。我们这里是真的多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一块田全是的啊。这吃点小白菜起来了啊，看点冬卷的饮食法呢。应该差不多了呢。上去吃的。这是评估菌丝啊，但是这个消毒没消毒好，你看这个就发霉了，发绿霉了，就没用了是吧？这个头是可以的，估计至少要半个月啊。半个月估计不正哦，要1个月。半个月可以两边可以解开了，让它长了。哦。到时候给摊点细细的泥巴了，它要从泥巴里面长出来了。这大床也恰到好处，云根差不多长，它也长大的，再这根上全部拆了，长那狗床有什么用？这落一泼雨家伙，这白菜就长得快。你再点狗我都拆了。鼻孔儿我在这儿扯，到这儿的，你俺们鼻孔都要扯。我的都是好的。怎么带得远？赶紧带。啊，不是你怎么数的嘞？你怎么数嘛？你直接把一垛都数空的嘛。他就长这么高哎。我一把扯又是的。你只要留都一个坑坑儿。搞1本子白菜起来。炒菜去。我大爷，这啥子他这都有我手机了，这把水大了，把天是把天的水。要水不进哈，好久没看这么大水了。水大点不进花。你要吃远嘛这？给说多，你说都才几倍，千把钱给人家的。好久没有这么大的水了。太有水了。这才是最近的事。7个月了。对，多长的时间是10个人吃。其实也是好吃。这个上天和水上的最好吃。啥人吃饱的，啥人吃的很饱的。关键啥也吃不吃吧，云卷吃饱就行了。云卷都小时我咋也上没过，云卷你就给他饭的，我咋也死了一回搞2年，我一回搞2年了一个人。这要吃饭了，我回来你说的搞了。
好，完工。本来今天专门下上山啊，买点排骨，准备炖重庆啊，进山发现一个没有，有个老乡搞了几朵，这么小的啊！你们一个比一个心急。然后才开始啊，给大家说啊，排骨新鲜排骨炖重庆是最好吃的啊。这我们这用东北菜，买个鸟子，溜点啊，到时候吃用点搞。生姜、排骨、盐、八角、辣椒、啥子？这搞了不是天天过了包工子不吃这些都我干的。他还挑，他还去骨子。我分自己的了，不吃给鸡也不吃。平时给老鼠狗烂远的，狗一包就塞给他们，狗这一包，哎，过来，看老鼠怎么搞的。这个，便宜的。10块钱一斤的。哦，现在这个的，人气3块钱一斤的，鸡翅10块钱一斤的。这长基本上特别美，都空的哦。人嘛舍不得去出中逮了。吃叫什么样子的看了？这就是去年种的那个10块钱一斤的大米。我就随便吃，给你们好吃啊。白菜这里好嫩呀，搞事啊！这个火锅黑香的。这个菜儿也干净。这里本是一根菜儿一兜白菜的。菜儿一种干的，这个都要嚼就下去。实在是嫩的。没试到味。这里也没试到味哦。虽然炖不炖这炖白菜也好吃啊。这儿嫩的菜儿一点也好吃。我自个儿这个菜是好吃。还可以数几本儿。还可以数几本儿，那太多红。好吃的。家就我们家。实在不要下锅去洗澡了。可以呀，春天水质水一下就满的，我们的水也没大。冬天可以不洗也可以。快做个菜呀！好吃，早上这儿啊，我们这里是不是？对不对？